在快船队打得也不开心吗？威少抱怨其他队没用好他，铭记在社媒对此嘲讽威少。掘金队新赛季的训练营正如火如荼进行，威少显然在训练中给这支球队注入能量，掘金队将帅也给他很高的评价。威少被记者问及在掘金队阵容中是否比在洛杉矶更能体现自己独特的技术能力，威少还是一如既往的自信回应。很显然，威少认为其他球队并没用好他，没将他放在一个适合他的位置上，即便是快船队也一样。要知道，威少一开始曾表示快船队让他找到家的感觉。威少还表示马龙教练能利用他的速度和转换技巧，让其他队友变得更好，打得更简单，这是他最喜欢做的事。有趣的是，太阳队记者谢恩阳特意转发威少的采访，并对此嘲讽。他表示自己明白了，这都是火箭队、奇才队、湖人队和快船队的错，每年都是这样，没有变化。不知威少新赛季能否用出色表现来回击外界的质疑和批评。